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一个奇妙的城市岘港。我们即将参观的景点就是岘港博物馆。来到美丽的海滨城市参观旅游的游客，不能不体验的就是岘港富有价值的传统文化。如果你们享有了新视野感知此地的历史文化及人情风光，那现在我们可以一起去参观一下吧。岘港博物馆坐落于国家特级文化保护单位淀海古城旧城园内，本馆于2005年起建到2011年建成，并于同年开始对外开放。淀海古城即是岘港市的历史遗址，也是本地阮朝军事建筑唯一的遗址，是在1958年到1960年岘港皖南人民和阮朝军队第一战抵抗西班牙法国的联军。岘港博物馆内分设为三层楼的展区，每层陈列着每个实物，每个背景的后面是岘港的生活、文化、故事。第一层的展区展示岘港自然地理、文化、人文的简介资料。第二层的展区展示岘港人民在抗法战争与抗美战争期间革命战斗史的资料及陈列美军在岘港和附近带的战争政绩。第三层的展区展示岘港广南带文化特色的资料。对我们来说，第一层的展览空间给我们带来最深刻的印象，一进去就是去迎宾区以万形主题为建筑设计的设想，紫设计设想代表着岘港陆地，像一双手怀抱着东海的形象。奖赏的雕塑《午夜船帆》的浮雕，这《午夜船帆》的浮雕其实意味着沿海城市踏上大海的征途，也是代表着子弟的阴阳五行的理念。接下来我们去参观一些特征的纹路，这是考古学的集锦，沙皇文化的集锦，陈列的集锦中有两段兽头、三叉星等的耳钉、手链、钢器、石器等，其他古董收藏的讲解，比如诸多足迹、祭祀足迹。岘港市被命名为海滨之城，之所以海洋早已成为本地一部分老百姓的生计之源。下一个的展示将会向诸位介绍岘港市渔民的生活风采及本地的海洋文化活动，其中有大泊船、传统的渔具、祭祀鲸鱼的信仰文化和九渔节。这些照片是岘港市都市化进程的记忆，蜀美食的雄王街、韩市场、和平戏场、农贸市场。作为一座港口的城市，岘港市已发展第一产业及第三产业为发展的优势，但是农业对本市也占了重要地位，保障本地及邻近一带的粮食安全。1889年5月20日，法属建造了这座城市，并改名为土伦港，进行了都市规划与建设的活动。有些当时的建筑工程仍延存至今，本展室内也展览相关的资料。随着历史的进程，岘港已形成许多传统手工艺村。岘港市现存山水石雕村、南坞鱼露等。我们游览完了第一层的展览空间，本展厅还有很多有趣的事物在等着你去探索。感谢大家已经收听。